实测喷嘴咯。专业的看过来，咱这家要买物件吼，上家买到的物件，他们到底预期好过不赶快？实时账号直接实测各种农用喷嘴、农用工具的效果给你，买到的就跟影片里面的一样。今天你起的吼是红头喷嘴，这条有分大小，给它气小颗之后呢，来试一颗大颗的效果。这个非常方便呢，它可以透过这样子转，好调整你自己要的方向。我们直接上效果来。这种喷嘴呢，它可以去调整，它比一般的喷头吼可以喷得更远。大家如果要雾的话呢，可以去给它调到非常的雾，再透过旁边照之后喷得更远。喜欢的呢，找我一起升分在地农业。